据媒体报道，近日易烊千玺现身某个机场，身穿牛仔褂，清清爽爽，活力十足。照片中，易烊千玺上身穿牛仔色套头卫衣，里面搭配半高领的白色内搭，下身穿黑色裤子，脚踩一双灰色系运动鞋，黑色口罩遮面，十分低调，简洁休闲又很潮流，还能最大限度呈现上身的宽大。这个有点腼腆羞涩的大男孩，一头锡纸烫，秒变潮酷 boy。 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